抓出来大鱼肉。带大家看一下我岳父家的小猪又生了。这边是傻大牛。岳父家的葡萄、苹果，就是豆角，啥都有。反正是鸡鸭鹅呀，都有。都几大鱼点的，下雨了。小白。是我妈。啊？叫俺最小伙儿。俺的。去你坐着去吧。你看，俺爸在里边了吗？没在里头。没在吗？没在。我看你最好了。带大家进去看我岳父家的小猪又生了。猪吃饱了就睡了。这都是这个快生了的，看这个肚子，就吃不饱，小猪在这里边看不到。看我岳父家这些猪，我都看不到，在那里边盖着，待会儿让我岳父弄下来。嗯，他眼睛大，正在吃奶呢，看到没？看到没？一共生了八个，现在这猪家还挺好，别打扰他们了。